手陶喆上年八月就同细自己十几年嘅女友结婚，不过呢日咧大陆经理人杨紫晴就大爆自己同婚前甚至系婚后嘅陶喆都 keep 住有关系啊！之后仲流传出杨紫晴同一位叫 David 嘅男人嘅微信 cap 图，内容相当之露骨啊！而咁啱陶喆嘅英文名就系叫 David。在微信入面化名 David 的男人上年和未婚妻去北京就约杨紫晴单独见面，还说自己在酒店开了另一间房，这次就是婚前，而在今年的六月即是已经结了婚的 David 去到成都做事，都有找当时在成都的杨紫晴，直接给了酒店地址对方，叫对方来找自己。杨紫晴又大爆自己带过一个靓女朋友去和陶喆见面，当时陶喆还聊他们三人行。啲微信流出之后，陶喆就发声明话自己的确同杨紫晴交往过，老婆江佩蓉都知噶，不过就冇讲 David 系咪自己。之后江佩蓉就喺 Facebook 上再同老公嘅合照，力证情不变。而陶喆嘅外母都话唔信女婿会出轨啊！爱很简单，唱就易啦，做其实好难噶。我谂陶喆呢排都应该唔会出嚟见人噶啦，费事俾人问长问短啊嘛。不过呢日王家强上今晚睇嚟咧，就话唔怕俾主持人问佢同黄贯中嘅嘢，仲话自己人文唔嬲添，是非都讲得。你哋想听我咪讲咯，系嘛？你而家答咗某人会有反应咩？我想没事的，大家这么大方，不说是非哪有新闻，你看你们个个都是想听是非才来访问我的嘛。都是希望大家真的尊重我们的私隐，如果大家给多一些空间，给多一些空间就给多一些空间，我们就尽量是最好咯。都不是个个艺人肯讲自己的事情，陈海琳就是这样叫大家给多一些空间，她和男友郑嘉颖啦。那究竟要几多少空间才够呢？这么多够不够啊？不是觉得她很有诚意咩？咁样，不嬲都不公开噶嘛。咁冇嘅，我谂都系所有嘢发生都系有原因嘅，咁我都唔会谂太多系点样而家点样咯。唔系，咁都系timing 上嘅嘢咯，系咯。可能太爱你啊，原因就系我而家宣示主权可能，唔知点答你。Thank you。在今届港姐 Second In 都入不到的牛杂妹李美琪咧，虽然就做不成港姐，但已经有传她被萧定一睇中，要收归旗下啦。一切依然在洽谈当中，相信都会很快会有结果，到时会话俾你哋。即系成事机会都好大咯。这个机会大不大就卖个关子先，咁之后的话你哋就会知道了。他就不肯说是不是确定签约，但这天他已经跟张建升拍剧了，还有床上戏。那牛杂妹的荧幕初吻就是很可惜没有啊。是啊，即是阿师妹那个荧幕初吻都未奉献到，但是都我觉得是他第一次做演员来讲都挺大胆的，因为有些很面贴面的镜头会出现。你已经候住一个初吻了。是我当年和尚不是被人候住的。无惧世事变改，越红越燥的吴若希之前因为不满被网民说他咪嘴，第 N 次和网民博火啊，这头扯完火，那头又说要救火，向大家道歉。其实都知道自己火了一点的，因为其实每一次自己有失声啊，有啲即係身體不適嘅時候咧，都唔知點解會特別燥底嘅咁樣。咁但係我都知道，可能有時有啲用字啊，可能會即係令到大家唔舒服啦。咁我如果係咁樣，如果真係要令到大家唔舒服嘅，我喺度同大家講對唔住啦。咁但係即係我覺得 at least 我想得到最 basic 嘅尊重咯。韩国女团 AOA 日前推出新歌 Heart Attack， 在 MV 入边佢哋继续大玩性感风，晒腰晒腿咁样玩棍网球，真系少啲定力咧，翻宅男都会顶唔顺啊！唔好讲咁多，攞定纸巾去片睇下啦。